行嘞，请坐。各位同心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这一节课哦，甲以往的这无同款。咱咧讲国家的政策甲兴亡，因为在座各位真可能坐到大位，啊，至少嘛是一个单位主管。啊，一个单位主管内底，你这个单位会做会好，做袂好。什么你管？什么理？什么原因？吼、哦！啊，这个原因哦，得2000年前人都甲你找出来啊。吼、哦！我有一个讲义吼，有47个因素会让一个国家亡去。吼、哦！啊，迄那无的人哦，甲后边迄套都有啦吼。47条，吼、哦，国家兴亡，吼、哦，啊，咱即摆就来聊聊来讲，这个问题的到底发生的在多位？上大的因素就是心理因素，心内的因素了，吼、哦。将官跟未将官。咱一个案例讲黄埔军校，咱就摕这蒋介石做例来讲，吼、哦，蒋介石去日本读军校，吼、哦，啊军校迄个军校嘛是士官学校啦，尔，啊嘛读无毕业，吼、哦，啊就转去中国去上海去炒股票，啊炒。炒到一路破产了吼，啊，就走路走去广东，啊，孙中山迄阵在伫拍这个陈炯明吼，啊看哦，就有一个哇，去担任日本不做过兵的哦，徛一边啊，安尼就感觉真爽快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大力提拔。蒋介石，啊，提拔蒋介石要叫伊创啥？迄个时阵，孙中山已经写三民主义写好。三民主义，伊讲三民主义就是共产主义。即句话有听过的人小举手的，对哇？这毋是我讲的，对哇？三民主义就是共产主义。啊，为什么三民主义就是共产主义？因为当年孙中山在研究马克思的理论，甲列宁同款，拢在大英图书馆内底咧研究即马克思主义，所以三民主义是一种社会主义。哦，啊，列宁在1917年，哦，民国6年革命成功。革命成功，列宁想讲，共产主义吼是世界上好的主义，要扩展，所以成立第三国际。第三国际就是吼要拓展这个共产主义。吼，在1919年，就是过建两年了后，吼，啊就派人来中国。啊！看中国乱七八糟，那中国那乱七八糟呢？中国推翻满清政府的是啥人？恁知影无？啥人？小讲一下。啊？错。咱的思想就是错误的思想。孙中山迄阵在芝加哥翘起二郎腿在听歌，无在中国，安奈孙中山，哈、啊，黄兴嘛唔对，我讲哦，
袁世凯啦，袁世凯啦，啊，袁世凯哦，那成功，因为伊掌握着军权，啊，掌握着军权，伊用个军队逼皇帝下台，啊，皇帝死了下台，啊，不流血啊，这叫做军事政变，所以创立中华民国就是。袁世凯，所以咱头壳内底什么孙中山，而且袁世凯吼做了总统了吼，无满意，想要做皇帝，所以称帝，啊，但是伊干那活八十几天了，就死去，啊，死去了后。伊个军队哦，各据所在，都自己成为一个单位，中国的四分五裂。啊，这个时候孙中山，第一这个苏联是看讲这个情形哦，都甲孙中山讲，我出钱、出弹药、出教官、出武器，甲你设立黄埔军校。和你落去做这個中国的统一者啦。啊，孙中山因为伊讲三民主义就是共产主义嘛，吼、哦，所以苏联要愿意出这款物件，所以设立一个黄埔军校。这张图，这个孙中山。啊，这个吼、哦、是苏联人大鼻子，啊，这是蒋介石，这如假包换的。这是开学的第一天，苏联出钱、出武器、出弹药、付薪水，还佫派苏联教官，啊，即嘛这支军队。变作中国常用的军队，所以哦，这个原因哦，即马最近有一挂台湾的将官去甲中国讲，不管是共军、国军，都是中国军，你们有听到无？而且这是奇怪的，不管共军、国军都是中国军，都、就是安尼出来的嘛？因拢在咩黄埔军校受训练。啊，黄埔军校有啥物好处？伊个正式个名称是陆军军官学校，啊，设立伫更当个黄埔即个所在，所以叫做黄埔军校。哦，啊，黄埔军校设立起来分做四大队，第四队是共产党党个队。啊，来拍困难的所在，叫第四队去拍。啊，但是你也知影哦，苏联的军队虽然是用个中国人，但是是苏联的武器，苏联的教官，吼、哦。哎、欸，啊，你去甲这个当地的这个本来满清的人咧交战哦，真简单。所以为广东拍到南京哦，没有阻碍。那没有阻碍呢？我的力凭你加，不是10%，加10倍。啊，你敢敢相拍无？免得怕，唔敢嘛，对不？啊，所以一向都到南京。到个南京了，就该叫哦。心理产生变化，伊吼伊感觉讲，这个功劳哦，不爱去学共产党抢去，所以开始做一个事情，叫做清党，就是结下国共内战的因素，就是甲共产党拢台死，啊，共产党啊，毋是遐尔简单路拢互你台死，所以等到伊到尾就全走路。这个就是
这个野心吼、哦，心理因素，吼、哦，这个、心理因素成功，成功这个心理因素就是讲，你若做到真高的所在吼，会不会产生这个问题？吼、哦，或者是现在的这个执政者是不是按这个心理问题？这是用个心理的因素去解说。这个汉民族国力那衰退，我那写荷兰历史，荷兰时代占台湾的历史，人讲阮两个荷兰兵，也是两个英国兵，就用拍败你中国五十个兵。2-50呢，那差遐多，差25倍，啊，干么样？这有影，这个陈成功打台湾的时候，25,000人来打台南的那个荷兰兵，拢总是在全台湾是2,000名，啊，但是在台南差不多1,000名。就按你拍10个月呢，25,000人对付1,000人，拍十个月，是不是2-50？人用枪，啊你用刀，啊陈成功部队阁真勇，嘛是拍个真艰苦，拍10个月，但荷兰人要走的时阵哦，嘛有民水的造反。什么叫做有民水的造反？伊讲我要走，我的人拢叫来，集合起来。啊，你爱甲纽西传回有够，互我为台南开船开到印尼的巴达维亚就是即卖雅加达，纽西水拢有够。啊，提前讲准备会好势。啊，伊要撤退的时阵啊，都给弄过，吼啊，枪吼。开枪是迄个无枪支，安开膛吼，吼、哦、啊安尼起步安做，所以让荷兰人撤退时，撤退个有面子的撤退啦，毋是讲荷兰打落水狗也安尼撤退了吼。好、哦，即、这个汉民族的国力的衰退，甲西方世界来差遐侪，啥物理由？西方世界有一个朝代叫做东罗马帝国，东罗马帝国这个帝国2000年的历史，啊，中国号称5000年，其实3000年啦，25史啦，所以每个朝代然后百多年都好势啊，牵着啊，安尼差遐多。人2000年，啊，你百多年来呢？吼、哦，这原因在多，这原因在吼、哦。东罗马帝国，你若要做皇帝，一定爱做爱成年成年男子，成年的一个达波。哦，你若不成年，不使。哦，迄、那个凯撒大帝去用暗杀。啊，因囝才10岁啊，尔袂使，吼、哦！啊，伊全和这个大权和沃大维是这凯撒的迄个养子啊，吼、哦！安尼啊，所以每一个人掌权的人拢是成年男子。啊，伫东方的部分，因为受到孔孟思想。咱个头壳受着孔子的思想，君君臣臣，父父子子，什么意思？你对待恁老爸的孝心，等于你对待恁的国君的忠心。按这句话对啊，唔对？真对嘞。但是啊，有唔对的所在。你有几个老爸？一个那尔嘛。啊，但是你有几个君？迄都唔知影咧。有60岁，啊，嘛有3岁，
啊，你对三岁的军在效忠，还有胡说八道啊！你不是在孝顺三对那个三岁的那个国军在尽忠，你是对他旁边的一阿姨啊、一阿姑啊的效忠啊。哦，所以这个为什么人一个朝代有两千年啊？在中国安尼百外年都换一个朝代，换一个朝代，好、哦，这个理由。这中国长城以北哈，那、哦、你长城有什么好处？防止外患，对不？这大家拢知影。但是有一个缺点，就是你的文化无法度通去长城以北。长城是中国的国界，长城以北不是中国。啊，长城以北多少什么人？大蒙古人，蒙古人元的时阵就进来中国，好、哦，啊，把这个中国征服了，征服的时阵哦，伊哦都来把人哦分成几级，分十级，十等啦吼。定一官二吏，第一上好的是做官，二吏就是政府官员，三征四道，第三和尚、啊、道也跟和尚差不多，五公六农七医八唱，八唱的是八就是妓女的白第八级，九乳这样第九等哦，然后去读迄孔子的第九等，偏娼妓不如娼妓啊吼，啊十丐，第十个乞丐，所以哦，你若注意听哦，迄中国人在骂中国人的时候哦，讲臭老九，就是讲你这是九乳，所以叫做臭老九，好、哦，这句话来。由来先，这个蒙古人把这个儒哈、哦，放在上后边倒数第二个，刚才也乞丐那里啊，好、哦，这是蒙古人的看法。好、哦，啊，满族人在台湾做啥代志？有做这个分化的工作，分化的工课。分化的工作有分类械斗，哦，什么叫分类械斗呢？啊，你是这个泉州人，啊，伊是漳州人，哎、啊，两个去相台；啊，你是客人，啊，伊是河洛人，啊，两个去相台。哦，啊，你是这关的，啊，伊是那关的台。哦，啊，你姓陈，伊姓林，啊，是去台。哦，来挑拨是非。啊，你是客。还有一个叫做客客斗，你是客家人，把客家人相台，客客斗，把你分化。啊，这个满清统治台湾的时候，三年任期，就是说你只能来台湾做官做三年，所以我们台湾会三年官两年满，三年的官吼，两年落地啊，就得个满满满。好，三年官两年满哈。啊，袂使娶某仔囝来，那袂使娶某仔囝来，因为你的某仔囝囥在中国吼做人质，会使甲你杀。你若踮在台湾哦，不爱听迄满清的命令哦，都甲你杀。哦，所以来个台湾拢是。单身男性、哦、所以这个到我现在有影响在的，我们的影响就是说这个林玛丽、哦、发表的言论说我们台湾人 85% 是平埔族，本来我没相信那么高，那平埔族、啊、你就
一个翰林跟一个平埔族结婚，你都50%嘛，哦，血统50%嘛，哎，结果不是安尼，结果女性占了2/3，女性的那个留下来的基因较大了，男性较少了，哦，啊，所以85%，所以这个台湾人不是中国人。啊，我以前拢有讲过，咱这手的有一孙，好无？有孙的人哦，有孙的人就举一个手的，哦，大部分拢有举手啦，吼、哦。过来就是，咱在讲，这个结婚吼、哦，办喜事吼，母姑坐大位，吼、哦，阿奶母姑坐大位。我细汉的时阵都讲，那母姑坐大位，不是阿伯坐大位。大家拢讲母姑坐大位的，啊，母姑坐大位原因真简单，因为平埔族的社会，查甫人是家长，查甫人吼、哦、是罗汉卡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母姑吼、哦、当然，这个女性掌权。妈妈的兄弟坐大位，不是爸爸的兄弟坐大位。好、哦，还佫一个证明。啊、你讲你姓陈，你姓林，就拢中国姓的，阮是中国为中国来的。哦、我甲你讲一个代志，就是洛港四一半，石头小鬼庄。洛港哦，姓四的有一半啦。不是四个一半，是啊，洛港四一半啊，啊，石头小龟庄，石头姓肖的哦，龟庄头，啊，那有这款奇特的现象，这都是你根本无事嘛，啊，你要姓啥？啊，你姓肖，我嘛要姓肖，啊，大家拢姓肖，我们肖龟庄，好、啊，这都、就是。温州人在台湾种下的分化之因，但这个因素现在还在存在的。这个因素就是国民党来了后，他跟台湾人分化。山东人来到台湾生的孩子，不是台湾人，叫做山东人。这个是籍贯法的规定的。啊，接着就种下这个分化，哦，啊，这个分化去到山东，这个囡仔短去到山东，人讲你乃山东人，你呆包嘛，哦，啊，所以家己也唔知家己虾米啦，哦，这是政府的一个刻意的安排。在满清占台湾的时间，出现了一个太平天国。太平天国洪秀全，有一日看到一本书，这本书叫做《劝世良言》。劝世良言，哈、哦，这都是基督教的书，可能是圣经，哦，但是讲《劝世良言》呐。阿姨就叫耶稣是哥哥，阿姨做天地，伊做弟弟，哦，啊，所以就实行这个基督教的一挂政策。洪秀全生日一个在迄天起义反清，建国号太平天国。这是1851年，啊，1853年3月进军南京，两年了，两都拍到南京来啊，哦，拍到南京来，哦，啊，伊是精神上信奉拜上帝会，哦，所以这个时阵哦，半壁江山拢去哦，
洪秀全吃去。这个就是洪秀全。但是到了南京了后，因没有大志，无想讲要拍去北京，专在那里哦，花天酒地，哦，啊，花天酒地之后就够内讧，哦，啊，所以，啊，一个外国哦，英国派人来调查，要支持太平天国，还是要支持满洲？满清的要支持满清，但是来调查发现到这个太平天国的一个讲法吼，甲因的基督教有差，吼、哦，毋是正牌的基督教咧，甲基督教编的咧，吼、哦，啊转啊、哦、还支持满清，所以洋人的洋枪转来拍这个，拍这個太平天国，所以太平天国转亡矣。洪秀全自杀，太平天国遂亡。但是讲啊讲即挂代志，主要是要讲啥？讲即法家。吼、哦，伫春秋战国的时代吼、哦，是军权、皇帝的权啦吼，国王的权为核心。吼、哦，所以叫做霸道。即做国王的很霸道，哦，一讲的话就是爱按做，哦。但是，他认为法家认为人性恶，咱受儒家的影响，讲人性本善，但是法家讲人性恶，这点大家拢爱注意，哦。人性到底是恶还是善？哦，法家认为人性恶。所以由法律来限制他，哦，大而善，哦，强调用法治制度来约束臣下，远胜过一时的人治。就是说法家的好处，就是用法律给你限制住，啊，让你不敢行错去，哦，所以这个君王哦，拢用法术士哦来控制也城下哦，啊，安尼达到富国强兵哦。啊，一个一点就是讲过度遵守哦旧规，不，你过去的习惯哦，你讲过去的习惯，那都照过去的习惯来做，嘛不使，因为时间变化，有变化的重要性。哦，你若无去变哦，你的组织也渐渐走向苍茫、危亡嘛，吼。哦，所以一个制度好的制度，迄个时阵好，但是过几啊年过了。都不一定好，我过几年你了比歹制度，哦，这就是商鞅哦，商鞅是一个很奇特的人物，哦，商鞅姓公孙，叫做公孙鞅，爱出生在魏国哦。所以又叫魏鞅，哦，啊，因为他封在商地，所以叫做商鞅，哦，啊，他在魏国的时候，他是公叔做丞相的家臣，啊，公叔做破病魏王来改看，他跟魏王说，我推荐商鞅来做丞相，你用商鞅做丞相，魏王无咧该知道，伊讲你若无爱用伊，嘛无要紧，该杀，爱该杀死，因为这个人哦，无好别国利用哦，咱魏国会亡掉。哎，暗度甲
魏王安尼讲，啊，魏王造了吼，伊吼平民这样代志，甲商鞅讲，我已经甲魏王讲，重用你，不重用你的话，就把你杀掉，你较紧走路啦，吼、哦，看起来是无要甲你重用的，你较紧走路。啊，魏鞅讲，商鞅讲哦。伊若无要重用我，那会甲抬。伊早早就看出来啊，伊就无咧该知道，伊也无走。啊，魏国也推算哦，无处理商鞅的代志。但是商鞅看到，哎、欸，这战国群雄来对，这个秦孝公哦，是有迄个聪明才智，转投到秦国去。就是变法在秦国变法，一见到秦孝公的时候，先跟秦孝公讲地道，啊，这讲到秦孝公困去。第二遍讲王道，嘛无下意。第三遍讲霸道，哎，秦孝公听了个真爽。国约第四遍见面哦，讲啊日夜讲几礼拜讲袂煞，算大权转到好几个商鞅，落去做改革，哦，所以这法家哦受到重视。但是最后哈、哦，这个。最后、哦、秦国很快强盛起来，成为战国时代第一等的强国。但是商鞅本人、哦、遭车裂疾行。什么叫车裂？就是、哦欸、五马分尸了、哦啊、这有两种，一种就是、哦、这个人哦，是挖掉的时阵，甲你五只马吼，甲你拔掉的吼，拔一人拔一只脚、一只手，还是一只头壳安尼拔起吼，啊，做一个甲你撕开来，啊，一种是人已经死啊，大概五马分尸，甲你侮辱啦吼，加一张图，这张图就是写吼。车裂犯人魏鞅商鞅、哦、啊这就是商鞅啊这就是吴了这是吴国吴的该车裂、哦、这是当时候的、一种刑法、哦、所以这叫做做法自毙那叫做做法自毙呢法也有问题的、哦一做这个法律了哦，这个魏鞅哦，要去选选唔对啊，因为秦孝公死啊，无靠山，准备出去，要逃亡，啊要去一个旅馆住，啊旅馆讲身份证摕来登记，伊讲我无身份证，伊讲无身份证我都袂使互你困，你袂使来，吼、哦。就是当时已经有规定吼，拢爱身份证吼，爱无啊，所以买手机用掠去吼，就是做法自毙。还佫一个叫做韩非子，这个嘛是法家，哦，他是西元哦280年到个233。BC 法家是反对儒家的理、哦、因为理是维护贵族特权的理是落后的不公平的、哦、维护少数人的权益是不公平的，哦，这要注意。
啊，即嘛就讲法律的作用的创个创啥？一只兔啊吼，咱路边路下底走，哇，真侪人去家啉，啊，啥物意思？啊，菜市啊内底几百只兔啊，你那无去家啉，就是讲你一只兔啊走出来外口，这是无人的嘛，啊，入就贴抓到人的嘛，吼、哦，啊，这在圈圈里面的兔子。这是有人的嘛？你去家抓的时候，你犯罪的。啊，那在外口的走动的，那是无人的，哦，你都会使家抓嘛，哦，这就是法律，哦，这就是爱护百姓，怎样讲？这是法，哦，啊，法律的作用就是讲，你若杀死一个敌人，你就有功劳，啊，会用做。就给你奖励，好、哦。啊，伊认为好利勿害，吼、哦。人有好利，爱利益，啊，不爱卖物件，所以会使管的，人会使管的，都、就是爱用法来给管，哦。所以才讲，人生有好恶，故民可治也。人生有好有。好恶，吼、哦，人有爱好的所在，也有惊歹的所在，所以人会使抵力，所以法家是采用这个理论，吼、哦。哎呀，个不法古不寻今，你袂使往过迄个古早时代，就是虾米人哦，做虾米代志，安尼就做成功的。啊，我即马就照安尼来做，哦，迄无一定你会成功，吼、哦。啊，不循经啊，即马在做诶，都照安尼做，吼、哦。你爱有突破性，吼、哦。一个守旧的儒家讽刺为守株待兔的愚蠢之人。下面叫守株待兔，有一个做产人在做产，啊，一只兔仔为边啊走过。啊，这兔啊，全种着一丛树啊，全昏去。哎、欸，啊，这农人全捡一只兔啊起来，哇，今日大爆！啊，明仔载歪做田啊，全伫树啊卡，等第二只兔啊来弄。啊，守株待兔，煞了无兔啊去弄啊！哦，这守株待兔是不对的，哦，愚蠢的人。哦，啊，这就是商鞅。圣道身不害，因拢提出来一个理论，就是讲法术士，好、哦，这是建国的方略。这身不害，能再讲有这个人，他是法家，好、哦。啊，韩非子哦。韩非子嘛是法家，韩非子哦，但是真可惜有口吃，哦，大鸡啊，哦，当时韩非子真在韩国真，因为韩国很弱，伊提出富强的一个计划，但是韩王无甲采用，所以一下就两本子，哦，一系列文章。啊，这挂字哦，去予秦王嬴氏哦，嬴政读到，哎，哦，这人才专来打韩国，打韩国啊！你讲，韩王就问讲，你来打我要创啥？伊讲我要敌韩非子，伊讲啊，简单啦，我把韩非子派过去，哦，啊，跩韩非子都到秦国，但是。但是哦，因为这项代志哦，先伐赵啊，是要先反伐韩呐、啊、吼、哦。这韩非子讲，韩国开始免是遐尼紧啦，去打韩国，先伐赵国，再伐韩国。但是这个李斯哦，嫉妒韩非子的才能哦，所以被迫服毒自杀。好、哦，这先把这。法家诶，一个人吼，所以
咱知影即个法家的理论，不其修骨不法常可，肆意者肆意，肆意者被变。哦，这就讲唔好不变应万变。哦，你下面代志咧变，你也得变来变，因为各位拢会拄到做一个官位，啊，官位的时阵拄到真侪情形，吼、哦，甲今仔日讲的吼，吼、哦，我有迄个47条吼、哦，吼、哦，王征吼、哦，就是要死，这个国家要灭亡吼、哦，有一个征兆。啊，这个征兆是什么东西、哦、有一个故事啦、哦、拢有这个韩非子、哦、因定严格要执行、哦、任何人不能例外，要做到法不阿贵，法吼袂使，因为伊是贵族，伊是有权力的人，你都甲林义士绑出来吼、哦。刑不避大臣，赏罚不宜匹夫啦，吼、哦，赏善不宜匹夫。那好，虽然伊也无背景，但是伊做对吼、哦，啊你甲想，吼、哦，袂使讲啊，伊就根本都。根本就是无有什么重要的人物，哦，这个不行，啊，这是法家的理论。咱他都要讲个守株待兔，哈、哦，就死守规旧规，不知变通，毁己忌医。危机记忆就是说你有破病，但是哦，不要跟医生说，啊，你自己倒霉就是自己啦，哦，啊，滥竽充数就是说，一个国王爱听人分嫡子，哦，啊，一个不想分的，啊，但是家先在那里，像在分的款，哦，这个不想分啦，啊，刚才得分的惯哦，滥竽充数啊。老马仕途，韩非子讲哦，老马仕途哦，因有一回去沙漠中哦，迷失了方向，唔知道要安怎行出来，啊，要安怎？你人。因为无法度行来行去，行拢在沙漠内底咧吼。阿伯就因想一个办法，找四五只马，老马，阿开上面拢无徛人，互恁行，互恁带路。啊，这四五只马都，我一行来行去，哎，都该行出来啊。吼、哦，这个仕途老马，你袂使轻视，伊在讲袂使轻视任何一个，吼、哦。智者哈，聪明的人对自己的人，对自己不知道的事情哈，即使以马为师也不为耻了。用个高下，用个马来做你的老师哦，也是对的啦哈。啊，伊批评这个儒教。伊讲一向用来维持国家秩序的理行不通了，所以这个法家能统一六国，绝对有原因，哦，还有管仲，哦，子产，哦，这咱都该略过去，无可该讲。管仲子产，这嘛是后边的人吼、
还有李黎深不害商鞅啊，商鞅他都有讲的哈、哦。商鞅在秦孝公已经实行变法，啊、哦，信赏必罚，啊、哦，还有圣道韩非子。韩非子、哦、儒家荀子的性恶论、哦、人的行为多从私己私利己私从私己利私己利己为出发点，就是说对自己好的、哦、出发点，所以人性是恶的，人的出发点就是对自己好特别重，所以人性本恶，所以这点大家要注意。李斯也是一个强的人，也是法家的人，他是秦始皇的一个宰相，李斯也是实行道法家的思想、哦、总结这个秦始皇用过法家思想统一了全中国，那个全中国那个时候如果秦始皇统一全中国、哦、到今天应该都要分裂的，但是秦始皇都有法度把村的国家给灭掉，啊，就变成大一统的局面才造出来，哦，啊，以后要做天子，都爱统一中国的人，才有在做天子，哦，所以秦始皇用法家的思想统一了全中国，哦，商鞅变法，哦，这些。听到人很多啦，他把分做二十级啦，啊，你安怎就可以拿多少钱，安怎抬一个人，受抬一个斩敌手一个，受爵一级，啊，等等的那个奖励办法，商鞅变法，啊，行县制废分封，因为过去哦，拢分封给这个土地哦，财富给大臣，你讲这要废除哦，啊，制定连坐法，这个人犯罪，啊，伊连坐就讲，你这个庄头有一个人犯罪，啊，你规庄拢爱合法，哦，这叫做连坐法。啊，经济的方面废除井田制度，井田制度，咱以前听到讲井田制度很好啊，一块土地化成井之后，变做九块地方，啊，分予八个人做，啊，中央迄地吼，大家来做，吼，啊，中央迄地产的收获变做。政府的收益，公有的收益，但是你分到那块田哦，你真认真做啊，公家那块田哦，轻轻菜菜做，所以公家那块田哦都收获不好，所以伊讲这个井田制度不是好制度，哦，重农抑商哈，啊，这统一度量衡，这个真重要。统一度量衡，秦始皇有统一度量衡，哦，中国的时阵，啊，到啊，迄个十七世纪，荷兰人来台湾了后，咱台湾笑，台湾军，哦，咱台湾笑，台湾军拢有经过荷兰公证公司的公证，你才会使出去外口共秦，共牛，哦。所以台湾笑、台湾军是很受重视的，哦，大家拢爱用台湾笑，啊，因为中国的笑吼，两千年来
无固定法律吼，啊，所以话笑较长淡薄，话笑较短淡薄。当然，你要共买物件，摕较长个共买，啊，要卖人摕较短个卖去，吼，这就是统一度量衡个重要性。啊，这个当时他们推行小家庭制度，哦，哦，规定一户内底哦，若有两个囝，甲你斗阵大哦，啊，因成年啦吼，哦，啊你，佫无互因出去外口大吼，要加倍征收户口税，哦，你这哎加倍征收户口税。啊，即摆讲一个廖伯雅的下场。廖伯雅下场哦，林松文控清的时阵哦，1787年，就是1776是啥物年？美国独立战争，美国打败英国独立了，哦，1776，过十一年了，1787年哈。这个林爽文因甲清军哦迎战吼，啊南路的这个南路的人吼，因看到伊个满清哦较强哦，就挖去挖满清啦，就突然家己感觉伊毋是台湾人哦，去挖满清。向满清告龙啊，竖起大清的旗号啊，叫做义民，算退满清的怕的人嘞吼，怕林松文这几个人吼、哦啊。但是这个林松文这几讲哎啊，我前面有敌人，后面有敌人啊，我变怎啊？好，前面敌人卖怕，我过头来怕已经。六庄基地、哦、客家人有六庄的基地、哦、啊这个客家人哦对满清政府说快点来救命、哦欸、满清政府说我也不知道你了你要给你救什么命没差别所以被屠杀了、哦哦啊、这个啊德国过来跟这个林爽文跟客籍的人去打、哦啊、客籍的人去输、哦、展开一场大屠杀了、哦、满清的义军、哦、这就是一个十负其九了90%死亡了、哦、这是1787年十月二日这就是讲，挖去敌人，啊，不是敌人讲多，爱甲你，甲你安怎好？所以有一首诗，吼、哦，来形容这个变节的这挂人，吼、哦，伊讲美人垂珠帘，美人一个美人在这个珠帘的后边，身坐蹴鹅门，伊安尼，把头盖盖。但见泪痕湿，但看到人在流目屎，不知心恨谁，唔知你气啥人？伊咪是要气林松文这边的人，还是气满清那边的人，还是气家己？两边都不是人呐、啊，吼、哦！这就是做廖伯雅的下场。但是。有一个新客家理论，客家人的理论，就是说我住在台湾就是我的厝，我的家，我把它看成我的家，好、哦，啊，都无这个问题发生。尤其在日本时代，咱有客家民族英雄，好、哦，吴汤兴，好、哦，真多。在新竹苗栗一带出现三位
客气的迄个民族英雄，拢徛在台湾人的立场，哦，就是讲，把台湾视为自己永远的家，哦，拢是汉子啊，哦，所以利益都相同。啊，你若想讲我是客人，我来遮哦是做客啦，尔哦，我要阁转去中国，啊，大惨啊，哦，你就是两边不是人啦。还有一个廖北爱的下场，哦，丁吉龙降清，哦，丁吉龙要降清，哦，人提那个讲，哦，我准备三省总督的印来弹你，哦，明月三省总督之印弹你啊，所以一听到这话哦，哇！我怎有敢做福建省的迄个大官啦？尔哦，起码有三省要叫我做大官咧。啊，所以哦，转放弃先下关，好，哦，就是讲放弃真重要的军事基地，啊，退兵200里，好，哦，以利清军的到来，好，哦，啊，但是因囝李成功阻止降清，但是伊嘛无咧个知道，哦，啊，炸掉500名士兵，啊，这500名士兵是黑人，啊，那黑人，当时黑人已经来个中国吗？唔是，这款黑人哦，是这个印度的黑人、印尼的黑人、马哈黑啦，哦，啊，无一定是，跟非洲黑人完全无同款，哦。但是叫咱叫伊黑人，哦，啊，去跟伯洛见面，郑芝龙跟伯洛见面，伯洛都哦，我折剑为盟，这是满洲人的习惯，甲几个阿头鸡，哦，啊，咱来就抓，哦，啊，狄仁公乃起兵抗清，狄仁公。应该是老爸叫伊降清嘛，爱不爱降，无要紧啦吼。啊，那起来跟因老爸做反对的事情，就是满清政府吼，要派兵入去泉州城，啊，泉州的迄个守兵吼，不爱回入去，因为郑芝龙要够10万名军队，600台军干，不爱回入去。哎啊！满清的人讲，哎，我们是同胞哎。你恁老大在阮遐受招待，啊，你安尼歪歪起来，啊，所以，和满清的军队起来，哦，啊，满清的军队起来，他把你看成同胞，没有了，把你看成敌胞了，哦，啊，就是烧杀掳掠中间。强奸了狄仁公的老母，哦，田川，啊，田川自杀，掉到自杀，所以狄仁公转了，我给时间给遐紧哦，狄仁公转抗清了。翁氏被辱，翁氏就是一些狄仁公的老母，哦，啊，自缢身亡，所以樊如甫一不爱穿迄个如甫啊，啊出来，伊迄阵伊在23岁啦，尔吼，1646年，23岁，啊，带18个人来抗清，吼，哦，这是很了不起的工作。迄阵台湾叫做东宁王国哈，啊，东宁的头前叫做东都哈，哦，咱有一句话叫
试过试试试，当初看来去来去，阮有某，毋免长山遮艰苦。吼、哦，当初就是讲来台湾啦吼。吼、哦、啊，这郑成功的死因吼，破病啦，可能啦吼、哦、啊，还佫有伊39岁的时阵吼，人。为泉州吼，迄阵在伊在台湾一年外，啊人讲哇，你做阿公啊，吼39岁做阿公啊，哇爱真欢喜来收书。结果呢，是田径吼，甲一个查某，迄个查某是田成功生第四个囝的老母，发生恋情啊，生下一个孩子，啊到底这个囡仔要叫啥人老爸？叫田成功老爸还是叫他阿公、哦、所以气一个、哦、所以有这款代志发生了、哦哦、我看我的时间都去用抢去了、哦、感谢你爱看、哦、我那个47条的那个东西、哦、那跟你们的以后的事情很有关联。好，感谢各位，请起立。今日休困10分钟。